防御旅馆就好像坐牢。我在防御旅馆从礼拜六到现在，我进来我没有开过冷气，太冷了，我都关冷气了还是好冷。然后东西真的不好吃，那个因为上礼拜，然后我们的一位外聘人员就是有参加演唱会，然后他来我们公司的时候就是有咳嗽，然后我又不小心喝到他的饮料，所以哎，你个鸡爷不，我在恭维啦。防疫旅馆就好像坐牢，反正就开始政府的疫调一堆的，每一区的都打来，我真的快疯掉了。好，连休打来都讲一次，然后要我们去帮他收集名单，那你又知道现在大家都是用 LINE， 又不是用那种，有时候我们不会去留电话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防疫旅馆从礼拜六到现在，我进来我没有开过冷气，太冷了。我都关冷气了，还是好冷。然后东西真的不好吃，所以我都会提前在叫东西。其实这次真的很轻症，只要你有打满三剂，我都不知道要隔离到什么时候啊。因为我就说很莫名其妙，就是你进来了，我到今天早上才被捅了一次鼻孔。大家应该有看到新闻吧？就今天就是演员就有说自己确诊了哈。然后呢，今天下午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在防疫旅馆，然后就有一个广播声音出来了，然后说就是请我们把隔壁的床位，就你看到我隔壁的床，我们将那个床位清空，然后说，防疫旅馆现在就是一个空间里面一室就要两个人，等于我之后我不晓得我会遇到什么陌生人，然后我就问单位说。那像我们是就是同一个病源，然后也在同间旅馆，我们能不能排同一间？结果呢，他说不行，不能移动。我说这样不是很奇怪吗？如果说我们的病毒不一样的话，跟我们确诊跟我们的那个状态不一样的话，那排进来的人如果他跟我不一样，那不就是交叉感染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